你看了吗？这。11月7日，山东临沂蓝山区蓝山街道社区一群防疫工作人员对社区居民实施拖拽、殴打，这样如狼似虎的工作手段，就是中共口里所谓的人民至上、生命至上，真正做到了对人民专政、为人民服务。我也是14亿分之一，我的同事也是14亿分之一，我们在这儿的中国媒体的记者也是属于14亿人民。我们怎么没有感受到任何压迫？我们为什么觉得当今生活在中国特别的幸福、安全、自豪和骄傲？臭不要